原标题：历史上的今天。木匠皇帝明熹宗朱由校出生，因痴迷木工活贻误朝政。1605年12月23日，明熹宗朱由校出生。朱由校是明朝历史上的一位十足的昏君，他在位的7年中，可谓是明代历史上最为浊乱的时期。当时太监魏忠贤把持朝政，而朱由校的乳母克氏统治后宫，制造了以丑诏狱、丙寅诏狱等冤狱，国内矛盾也是不断激化。明熹宗朱由校资料图：朱由校虽然治国不怎么样，但是木工活上他确实是那个时代的翘楚，所以朱由校也有一个很形象的绰号，叫木匠皇帝。笔者今天为读者介绍下这位厌倦朝政只爱木工活的奇葩皇帝。读书被耽误，因偶然一次火灾对木工活产生兴趣。朱由校是明代的第15位皇帝，他是明光宗的长子，但是因为母亲出身不好，并不受明代皇室的重视。幼年的朱由校身居后宫，使得他的性格相对自闭，而且因为被皇室的忽视，再加上明朝当时政局十分混乱，耽误了朱由校的学习，致使他的文化水平也不是很高。但这并不代表朱由校智力上有问题，他因一次偶然的火灾对木工活产生了极其浓厚的兴趣。当时万历3大殿发生火灾，被破坏的宫殿肯定是需要重新修复的。那时候年纪还很小的朱由校在皇宫中每天和修复宫殿的木匠混在一起，久而久之就爱上了做木工活。那么朱由校的木工活水平到底有多高呢？展开全文史料记载，朱由校手工制作的小木人神形兼备，颇似现在比较流行的冰人。有趣的是，这位皇帝还把他精心做的手工艺品让太监化妆成老百姓拿到宫外去卖。这些手工艺品在市面上非常受欢迎，甚至有人高价收购。可见朱由校的木工活水平确实了得。除了小件的手工艺品做得好，做大件家具朱由校也展示了其天才的一面。朱由校当时看到明代的木床十分笨重，不但大而且沉，于是故他自己打造了一款可以折叠的床，而且这床架上还雕镂有各种花纹，十分精美。痴迷木工活贻误朝政，致使明朝江山元系大伤。但是由于过于痴迷木工活，致使朱由校过于贻误朝政，致使他统治的天启年间成为一个内忧外患、岌岌可危的时期。而他的下一任皇帝，也就是更加悲剧的崇祯皇帝，接过这个烂摊子，虽然十分努力的治国，也无力回天，最终以自成攻陷京城，明朝覆灭。文末用明史对其评价作为结尾，明自世宗而后，纲纪日以灵矣，神宗末年，废宦积矣。虽有刚明英武之君，已难复振。而崇以帝之庸懦，父死窃柄，滥赏淫行，忠良惨祸，亦照离心。虽欲不亡，何可得哉？文中配图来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参考文献。只想做木匠的皇帝张孝庸懦之君。朱由校小传陈实龙文袁立聪审任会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